最后补充一下 ，Tiki 的键盘音效可以自定义设置吗？答案当然是可以的啦，只不过稍微麻烦那么一丢丢。当我们打开设置界面，点击音效时，发现就只有那8个音效，没有其他设置了。所以在这里当然是没法弄的。在任务栏左侧点击这个放大镜按钮，如果你的电脑没有这个按钮，就在任务栏处右键打开任务栏设置，在搜索这里选择仅搜索图标，就能显示了。好，关掉这个窗口。在搜索栏搜一下 Tiki， 认准这个图标，点击打开文件位置，右键这个图标，发送到桌面快捷方式。关掉这个窗口，右键这个图标，点击打开文件所在的位置，往上翻到顶，有一个文件夹，双击进去，接着双击打开 Data， 这里有8个文件夹，对应的是软件里的8个音效，随便点击一个进去看一看，挨个播放一下。哎呀，这不是那个爆裂鼓手音效吗？看一下这个音频文件的属性，点击详细信息，这里可以看到比特率是1411 kbps， 文件名是 Enter， 文件格式是.wav 的音频文件。好，依次关掉这2个窗口。我们可以将原有的音效文件备份，然后删除这里面的所有音频文件，把我们自己的音频文件放进去，保持文件名、文件后缀格式一致，换汤不换药，这样就能使用我们自己的音效了。当然，这样会破坏掉原有的音效。想要不破坏原有的音效，我们可以新增一个音效，先返回上一层级，随便复制其中一个文件夹，比如刚才的爆裂鼓手 Drum 文件夹，粘贴，改个名字，比如就叫 Test， 接着退出这个软件，然后把这个文件 schemes.json 复制一份，备份一下。这里有个小技巧，我们先用鼠标选中这个文件，然后按住 Ctrl 键不放，鼠标左键按住这个文件不放，往下拖拽一下，依次松开鼠标左键和 Ctrl 键，点击继续，这样就备份完成了。好，我们将原件移动到桌面上，双击打开它，翻到最后面，找到刚才的爆裂鼓手 Drum， 从逗号这里开始复制一下，最后面的这个逗号不要。然后鼠标定位到这里，粘贴一下，把这2个 name 的值都改成 test。点击插号，保存，然后把这个文件移动到原来的位置。双击启动这个软件，这个时候点击音效，会发现后面多了一个 test。我们双击进入 test 文件夹，就像前面说的，我们将自己的音频文件换汤不换药的放进去，就能自定义音效啦。记住，每次更改完后，要把软件退出重启一下，
最好每次在修改前就把软件先给退出了，一步到位，这样才能生效。这里我给大家举个例子，示范一下。先退出这个软件，然后打开之前最小化的浏览器，回到我的博客，往下翻，点击这个免费的音效网站。这里我选择游戏动画片，最左边是音效的目录分类，而中间这2排就是具体分类下的音效。这里我随便下载几个音效，点击播放按钮可进行预览。点击 DL 可进行下载。我再随机下载几个。点击这个下载图标，在文件夹中显示刚才下载的文件，把浏览器最小化一下。这时我们可以看到，它是 MP3 格式的，而我们要的音效是 WAV 格式的。如果你的电脑上没有显示文件后缀格式的话，就点击这3个点，然后依次点击选项查看。往下翻，找到这里，取消勾选，点击应用，就能看到了。我这里已经取消勾选了，就给大家看看如何隐藏文件后缀格式吧。勾选上后，点击应用，发现文件后缀不见了。我们复原回去，关掉这个窗口，打开浏览器，回到我的博客，点击这个免费的、免注册的在线转换网站，选择文件，这里我只演示这一个文件转换，其他的文件使用同样的方法进行转换即可。点击转换，稍等片刻，点击下载。照旧，我们在文件夹里显示它，看，它已经转换成 WAV 格式了。剩余的其他文件我也已经转换好了。我们把这里的 MP3 格式的文件选中，给它删掉。将浏览器最小化，把 WAV 格式的文件选中，移动到桌面上。关掉这个窗口，接下来就是移花接木，换汤不换药了。文件格式已经对等了，接着把这文件名也给对一对，依次把原来的音效名复制到新的音效文件里。不够的文件可复制后凑个数，再重命名。然后把原有的音效文件全部选中，删除它。再把新的音效文件全选中，移动到这个文件夹里。双击启动软件，点击音效，试听一下。打开任意文本编辑器，
体验体验。怎么样？是不是挺个性化的？可玩度也挺高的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。关注简易教程，尽享更多干货内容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Goodbye。